没有，他在咬我，不，他咬我。停！啊！你干什么？没事，朋友，你起来。哇，太吓人了他。他护孩子。好了，人家走好吧，人家走行吗？蛋挞和一块华夫饼，你想吃哪个？选一个吧。想吃这个？这个你爱吃吗？爱就像蓝天白云，晴空万里，突然暴风雨，无处躲避，总是让人始料未及。Oh my. Melanie. Harness is not working well with Mr. Damien. Hey, buddy.